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的极度说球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关注一下 WTT 太原常规赛的最新比赛情况。这一次比赛的话呢，参赛的选手也是比较多的，尤其是在咱们中国本土举行，所以说中国队的选手是相对最多的。尤其是在双打方面，中国队这次派出了多队组合，也在考察一些更多搭档的可能性。那么在混双的首轮比赛当中，有一组非常受到球迷关注的比赛，那就是周启豪与钱天一的组合对阵林世栋与蒯曼的组合。相对而言，林世栋跟蒯曼大家会比较熟悉一些，因为两个人是经常配对，而且世界排名也是非常的高。从备战储备上来看，林世栋和蒯曼甚至是2032年中国队备战奥运会混双金牌的主要选手，等到王楚钦和孙颖莎逐步退出之后，应该就是林世栋和蒯曼两个人在混双这个项目上的天下了。所以说他们两个的配合默契程度和实力肯定是非常强的，而他们的对手个体实力绝不逊色于这两名小将，分别是周启豪和钱天一。钱天一目前的单打世界排名甚至还要高过蒯曼，这还是在参赛的次数可能不是太多的情况下。而周启豪的话，今年开年以来的状态也是非常的出色，在男队的排名当中，他也是跟林世栋靠得非常的近，中间只隔着一个向鹏。所以如果说把这四名选手拆开来看的话，几乎可以说是实力相当的，但是真是放到一起配合来看的话，肯定还是林世栋和蒯曼这两位20岁以下的小将会更占优势一些。不过钱天一和周启豪也都处于当打之年，体能和状态也都是巅峰，两个人此前也并非没有配合过的。钱天一和周启豪曾经在2022年是有搭档参加过国际大赛的，当时也是参加了一站常规赛的比赛，是在西亚阿曼站的比赛，并且也是有着非常不错的表现。特别是钱天一在刚刚上调一队的时候，主要还是跟双打去做配对的，比如说他首次世乒赛之旅就是在2021年的休斯顿世乒赛上跟奥运会的冠军陈梦搭档女双的比赛。所以对于双打来说的话呢，钱天一他也是非常有心得的。不过这场比赛来看，还是林世栋和蒯曼更胜一筹，双方由于彼此都是比较熟悉，都在国家队里有过多次的训练和交手，所以一上来没有什么试探，直接就是上手进攻，第一局打得非常的激烈，12-10，林世栋和蒯曼率先拿下一局。第二局和第三局的节奏相对会比较快一些，两对组合都犯了错误。像第二局的话呢，钱天一和周启豪在丢掉第一局之后，心态没有能够把控得很好，主动上手进攻的失误较多，很快以6-11输掉一局。那眼见就要被淘汰了，两人突然打得相对比较稳健，反倒是看到胜利曙光，手握两个赛点的林世栋和蒯曼心态突然着急，自己的失误过多，结果4-11被对手扳回一局。那等到第四局比赛，双方的状态和情绪都趋于平缓，那打的节奏又跟第一局非常像。不过最终林世栋和蒯曼在关键分上，在配合上更占优势，最终是11-9，3-1晋级到了混双八强的比赛。对于林世栋和蒯曼来说，这一次的比赛还是非常重要的，他们除了要参加混双的比赛，各自也都有单打的比赛要打。尤其是蒯曼，他不是种子选手，从第一轮开始就要遭遇到陈幸同这样的强敌，所以如何做好体能分配，对于这两名小将来说也是非常重要的。